姐。我以为大肉梦姐姐不是人，特别饿。饿了吗？嗯，饿。好像刚刚吃完没多长时间，那我给你准备一个，就是这个煎包蛋。哇，谢谢哦，对，我是会魔法的我。哇，我特别喜欢这个哦。你都吃了吧？我吃吗？也不知道你吃完一个能不能吃饱吧。我希望你能够吃饱，因为我只准备了一个。一个吗？哦，一个呀，不够吗？当然不够，我就一口一口的。没有，真的没有。那，要不然你自己做？嗯，这样的吧，我自己做大的。那你自己做大的？特别大的。特别大的？嗯。那好吧，你做吧。你做完之后，我也吃一点。好。哦，蒙大哥已经做完了，用透明的布丁粉做完了蛋清部分，中间是空的，要在这里边做我们的黄色蛋黄部分啦。蒙鱼大哥要把我们的黄色食用色素放在我们的布丁粉溶液中，蒙鱼大哥慢慢倒进去，慢慢倒，那最后蒙鱼大哥还要把蛋清的部分添上去。哇，好多呀。哇，真真，魔力大哥刚才做了这个超大的鸡蛋布丁，他要跟我们一起玩儿，真的太好了。但是啊，我们三个要做游戏，他要跟我们游戏中赢的人一起玩。啊，什么游戏啊？奇趣蛋猜猜乐游戏规则：韩导会准备四个奇趣蛋，三名成员要猜测奇趣蛋内的玩具类型，猜对可免受惩罚，猜错的成员要进行砸鸡蛋惩罚。鸡蛋有生有熟哦，成员们加油吧，千万不要被生鸡蛋砸到哦。你们猜吧，这个是女孩版的奇趣蛋，里面是什么玩具的？我猜动物，你呢？哦，我觉得动物里面有好多啊。那你可以猜别的种类呀。我猜是怪物。那我猜是公主。没有人猜公主哎。哇，那我们三个都不一样吗？对呀、啊哦。那我们要不要现在打开看一看？看一下。我好激动啊！但是里面肯定是一个拼的玩具，是不是？嗯。哇，这边是巧克力吗？嗯。这是什么？哎，这边是巧克力。对啊，小狐狸的味道好像。完了，公主啊，它是一个可以拼装的公主哎。我给你们拼上看一下啊。哎呀，你们看，哇，它好漂亮啊！公主，韩导是不是我赢了这轮？对，我们要砸蛋了。对呀，那你们要选砸几号蛋？你们选吧。不过你选几号蛋？我要2号，我要4号。好嘞，我要托公主的福吃巧克力啦。真真，你选的是几号来着？4号。嗯，来吧。啊，是我先吗？4号，给4号先来吧。哦，熟的吗？球，你是车，你是怪物，好吧？嗯、对，看看谁跟姐姐开了。球好像还有点像。开了。怪物，车，这边是玩具，对不对？怪物，怪物，怪物，恐
我给你们拼一下，拼一下，拼一下，好不好？拼一下啊！哇，那里还有一个，这样大概可以看清楚，是不是？嗯，我赢的有一点欣慰。这个拼完了之后算我赢吗？算，哥哥赢。哇，逆袭了耶！那我们选蛋吧。哦，我们选蛋吧。刚才已经没有二号和没有四号了。对，那我就选我的。我选五号，我选八号。好，南岛，你是要先砸我吗？是，我好紧张啊，这班人，我也不好。饰品类，你是公主类，你就是球，球，你就是个球，球，来吧，就是球，那会是什么呢？女孩玩具怎么会有球？不可能，因为我上次猜女孩玩具还有个恐龙的，这个玩具部分，球球球球啊！什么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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是什么是什么是什么？公主哎，其实刚才我应该据理力争一下，刚才我要猜公主就好了，然后我们猜具体什么公主，可是那什么公主吧，不知道哎，啊，拼一下看看了，对，哇，就是一个就是身材特别好的一个小美女，哦，还有包包哎，我还包，哦，好时尚呢，哦，嗯，啊，我好惨，哇，我们要被砸了，你选几号蛋？现在没有二四五八了，对，哦哦，一号，那我要十号，我给公主挂包包，啊，你真的运气太好了。接下来要轮到我了吗？嗯，是，啊，该你吗？请你吗？你来吧。这个位置是哪一号的呢？一号，你快吃你的吧。哦哦，熟的，运气爆棚哎！那我的肯定是生的了吧？不可能熟的有那么多吧？啊，来吧！啊！你们看我的发型美吗？啊，好凉！是不是好凉？啊，你的手指甲好香啊！要不要吃一口？我要进行下一轮报复。嗯，哦，这个是最后一次了。嗯，男孩子的。嗯，说吧，是什么？车，最后我要先说，我要先说小车。嗯，真真，你要猜什么？我猜两个轮的车。你也猜车？嗯，两个轮的车。两个轮的车。那我猜四个轮的车。嗯，那我还猜球。球，你今天不是怪物就是球，是不是？因为我上次第二次就对了嘛，然后这个我也相信第二次就不对。好。我们现在每个人都有一个了，所以这个是谁赢的就是谁，是吗？对呀，对呀，对呀，就最终胜利者可以跟我们大家一起玩的人，是不是？哇，万一我们都输怎么办？哎呀，这个一会儿再说吧。球，球车，球，两个球车，球，球，球。啊，我们都猜错哎。这个小电脑吗？嗯。这什么？啊，这可以在上面画画哎。看一下说明书吧，看一下说明书，看说明书，
这应该就是一个装饰的、展示的。可以是在上面画画的，可以在上面画画的。啊，是我们应该是不是要这么调一下，调整一下？对，那我们三个都要被都要选鸡蛋喽。都要选鸡蛋了吗？哎，可以画，可以画，可以画了，是不是？画出来了，画出来了，竟然是个画板。我要这怎么想一下？还有，我要九号，还有三六七九，我要九号，九号没有五号，没有五号，三六七九，你几号？九号，九号，九号，那我三号了。六和九，你选一个。九号是我了啊，你是九号啊，九号，那就三三和七对吗？我是三号哎，啊，六和七对吗？对对，七号吗？七号，然后三号，九号。姑姑，嗯，前两轮是不是真的太幸运了？对，不是赢了就是达到手机蛋，快下来吧。对，别，真的下来吧，就这么决定，来吧，难道不要吗？不要！哇！我今天是怎么了？怎么这么多手机蛋？还有吗？我相信我也是熟的，熟的一定是熟的。给我来个熟的呗！你们都熟过了，给我来个熟的呗。哦，接下来是魔力姐姐吗？可以，蝈蝈。接下来是蝈蝈的，是我哎，蝈蝈啊。那魔力姐姐会说是熟的呢？你给我吃一口呗。好。哦。这个蛋怎么直接扣在了桌子上？没有，在我脑门。就是额头上面，对，滑了一下，哦，简直到我了。那魔力姐姐呢？给，这蛋好好吃啊！我吃了三个熟鸡蛋。啊，你也太好了！给我一个熟鸡蛋吧，我想吃熟鸡蛋，我饿了。哦，疼了，疼了。我今天没有逃，我今天没有逃过三个这个生鸡蛋的一个命运。要不然我们就跟魔力大哥一起玩吧，对吗？行吗？好，一起玩吧，一起玩。魔力大哥，倒出来吧，我们要一起玩。好。他们两个没看过呢吧？三。魔力玩具学校，还有大家要记得扫描屏幕下方的二维码来关注新魔力玩具。
去学校的官方微博。那我们下次见吧，拜拜。